翡翠娃娃到底在哪里？启禀大人，说。 卑职奉大小姐之命，找淮南四怪拦截长风镖局，但功亏一篑。唉，没想到啊，你们都是老江湖，竟然栽在一个初入江湖的小辈手里。卑职该死，卑职让淮南四怪要万分小心，可四怪说，郭旭不过是个小毛孩子，不足为惧。没想到。 是胭脂酒坊的一个小伙计假扮的楚楚，楚楚并没有真正的在车队之中。我早就料到楚楚不会在车里。强敌环伺之下，郭旭竟敢明目张胆的出镖，这其中必然有诈。这小子年纪轻轻，且无江湖阅历，却让 你们这些老江湖栽了跟斗，看来是块好料。哼，啊，假以时日，那么郭旭这小子必然是咱们的心腹大患啊！大人，长风镖局真的很难对付，连天幽帮的总护法左冲都……翡翠娃娃被劫走了。大人请放心。 翡翠娃娃并没有被劫走，郭旭这趟出镖，翡翠娃娃并没有随镖出行。如今镖队已经打道回府了。有没有抓到楚楚倒在其次，至少知道翡翠娃娃还在京城里。你们这次无功而返，大小姐知道吗？属下并未禀报大小姐。 你总算明白本座要你跟着大小姐的用意了，嗯？卑职蒙大人栽培照顾多年，对大人的心思早已悉心体会了。嗯，你去见大小姐的时候，知道该说什么了吧？我就说楚楚被镖队送出京城，永远不会再回来了。果然机灵，不愧是本座的左右手。你记住。 大小姐的话，可听就听，不可听就回来随时向我汇报。只要你对我忠心耿耿，我没有什么是不能给你的，就看你怎么做了。嗯，谢大人，去吧。是。启禀大人。 长风镖局的护镖队已经进京，是否继续监视？顺什么顺？听清的。哦。好，这边请。 少局主，告辞。好，徐掌柜，慢走啊。他是谁啊？上门脱镖的，全京城都知道我们要出镖了。这2天有不少人脱镖呢。接吧，越多越好。这听上去不像你说的话。少局主，我们进屋吧。咱们要是3天2头都出镖的话，那些在外面监视我们的人，就不知道哪一次是送翡翠娃娃。而且还有。 这样咱们就会赚更多的银子。哎，你现在对走镖走出兴趣了，越来越嘴精。少局主，我已经发帖子给那些离开的镖师们，他们听说少局主重掌镖局，一定会乐意回来的。好，咱们像过去一样，任何时候都敞开着大门，谁都可以进出的话，那帮牛鬼蛇神就更相信翡翠娃娃和楚楚都不在镖局里了。原来你送楚楚的时候都算计好了。哎，对了，你赶快进去吧，邓人在里头等你好久了，说是有事找你。
邓忍，哼，王羲之把他放出来了。你可终于回来了，我等你等了很久了，你知道吗？还要稀客呀，想不到，居然可以出来串门子了。大哥，我说你别拿我开玩笑行不行啊？我知道羲珠软禁彩玉的事跟你无关，以我和你的交情，什么都不说了。只不过，我真得说，你娶了一个好妻子。哼，没错，我邓忍就是上辈子不知道造了什么孽，这辈子娶了个天下无双的老婆，所以我现在决定弃暗投明，离家出走，来投奔你了。你干嘛？你的什么表情啊？你不信我吗？你看我戒指都没戴。你不回去打算去哪儿啊？跟你去走镖啊！你走到哪里，我跟你到哪里。你走到天涯，我就到海角啊！你吃什么住什么，我都跟了。等等，你最好先想清楚，我出镖不是一去不回，我总得回京的。那你要不要跟我回京呢？那到时候你不是还得面对你的老婆翁羲珠吗？不，还有，这一路上走镖辛苦，你也是知道的。想劫镖的人不知道有多少，刀兵凶险，不是你能想象的。我不怕，我告诉你，你不怕，我怕。我都不怕，你怕什么？我是怕担当这份责任。走镖路上，我要照顾镖队，都力不从心。再加上小财神你，我能不怕吗？哥们儿，我不会给你添麻烦的，行不？你不给我添麻烦，那万一你要有什么闪失的话，翁羲珠、翁太尉必然会怪到我的头上。哎呀！郭旭，我问你，我们是不是好朋友？就因为是好朋友，所以我更不能答应你。郭旭，你这样太不讲义气了。邓忍，我能了解你的心情。家有悍妻妒妇是男人最大的悲哀，可是却偏偏发生在你的身上。跟他同床共枕的是你，即使是你最好的朋友，那也无能为力啊。我看，你最好还是回去吧。我们说了老半天废话，你还是让我回去啊？没错，你必须回去。身为男子汉大丈夫，你不能逃避，必须要面对现实，解决问题。你如果想解决问题，我看只有2种办法。哪2个办法？这第一呢，你要去苦苦的哀求翁羲珠，求她原谅你。不可能，这是绝对不可能的事情，我告诉你。要不然你就彻底的征服她，我是说彻底的征服她。征服？好，郭旭，我看不如这样吧，我把我家的翁羲珠让给你，你要是能征服她从一个醋缸子变成糖罐子的话，我邓忍府上的财产随便你拿，你白说。那么第2个办法呢？说来听听。解决不了那就忍了，把整个痛苦都吞下去。忍？我姓邓名忍，我已经忍无可忍了。郭旭，你就一句话，让不让我跟你？逃避只能造成更多的问题，何况你和羲珠毕竟是夫妻，再情再理，你这样做都不行的。行，我不为难你啊。我告诉你，我流落街头，日晒雨淋，风吹雨打，都强过我回家。我走。来，老板，来碗面啊！好，哎，别走啊，马上就好。
有你这个路边摊，真是我们的福气。哎，客官，你还没付钱呢。钱不好意思，我出门忘带钱了。您行行好，让我赊个账吧，好吧？嘿，原来你是想吃白食啊？我看这样吧，你这件破衣裳就抵账吧。破衣裳？你这开的什么玩笑？老板，你是不识货吧？你可知道我这件衣裳花了多少银子做的？2个铜子儿，你要是拿不出来啊，这件衣裳啊就值2个铜子儿。老板啊，人出门总有忘记的时候，对吧？我今天刚好忘记带钱，你就行行好，来日方长，我还你10倍，10倍行吗？说啥呀？说啥？你要是跑了怎么办？老板，你看我这是啊？我像是赖账的人吗？老板，我问你，小财神灯人听过吧？在京城啊，谁要是没听说过小财神瞪人，那就白活了。对，没错，在下就是瞪人。你行，你小财神瞪人，行，拿来2个铜子，你拿来呀。你不是你这，我就是没带钱，你就让我行。君子不跟小人斗，我这衣裳我就脱，你快脱！那我脱了我穿什么？哎，你不脱是不是？想耍赖是不是？来，我帮你脱，我帮你脱！来，别！哎，快看啊！有人想吃白食，他吃饭不给钱，哎，快来看啊！这个人吃白食，吃饭不给钱啊！想吃白食啊！老板，做人别太过分了。谁过分了？他想白吃白喝啊！你怎么打人呢？打你一巴掌算便宜你了。这位大爷的穿着打扮，他像是白吃白喝的人吗？出门在外总有不方便的时候，你怎么动不动就扒人家衣裳？你讹人的！可是我都小生意的，经不起吃白食啊！什么可是？2个铜板，够了吧？够了还不滚！滚！这位大爷，你可以走了。不知道大爷贵姓，住哪儿？改日我会重重的报答你。不用，路见不平嘛，你别理这种势利小人。请吧。你手里拿的这个娃娃，是我娘亲手缝制的。无奈命运弄人，如今我远离家乡，沦落青楼。虽然这娃娃已经很旧了，可是有它伴着我，就算远离家乡，心也不会那么孤单。我明白了，睹物思人。
没有？大门就在那个方向，你是怎么进来，还怎么给我出去？我们这儿不欢迎您。哎呀，小财神，哎，贵客不是？您是头一回来吧？哎，是第一回。哎，不是，坐。等等。哈哈，胭脂姑娘，好久不见。你来我这儿干什么？我想找个地方坐坐，喝杯酒嘛。这儿不是你该来的地方，堂堂的小财神府，山珍海味、美味佳肴什么没有啊？来这儿，岂不是委屈了你？不是你，你还在生我家那婆娘的气啊？我哪有这么小气？不过，我可不想我这胭脂酒坊再被砸了。啊，大家朋友一场，不用这么说话。哎，这可不对，你我可算不上朋友。朋友是慢慢交的嘛。哎，对，老板娘，彩玉是你的头号大情敌，你都可以把她当朋友，更何况小财神是京城的首富，又是郭少爷的好朋友，当然也是我们的好朋友了。对呀，咱们有小财神这样的朋友，只有好处没有坏处，你说对吧？对呀，小财神。你们两个给我闭嘴！邓大少爷，别人巴结你，我胭脂可不。我劝你还是早点回去吧，否则你那个醋坛子怪罪下来，我可担当不起。啊，放心，他根本不知道我在这里。看你这张脸，真是够苦的。出什么事儿了？没什么事，只是我觉得天大地大，却无我容身之地。这话什么意思？我本来以为我有很多朋友，有小彭王爷，有郭旭，有当官的，还有做生意的。可是在我最无助的时候，却没人帮助我。我根本没有亲人，除了冷冰冰的银子以外，还是穷得只剩钱。你和翁西珠吵架了？就我跟他吵得过吗？算了，我不为难你，免得给你酒坊带来麻烦。我走了。走吧，走得越远越好，以后不要再来了。等一等，听你这么一说，我倒想留你了。你刚才不是想找个地方坐坐吗？那是刚才的事。现在也一样。既然天大地大，没有你容身之地，那我胭脂酒坊收留你。好啊，真的吗？可是我身无分文，怎么好意思啊？今天我请客，不收你1文钱。你不是一直想喝我这里的桃花酿吗？对，我想喝。2郎3郎，上好的桃花酿。桃花酿马上就来，我去打。大郎，拿菜去。今天我练剑的时候呢，又落下几个小果子，我都洗干净了。这2颗果子有2片叶子，切口呢又十分的平整。郭旭，你的剑法又进步了。那你就鼓励鼓励我喽。你也吃啊。这样的日子有多好啊！
我一直盼望着镖局恢复以往的风光，现在总算是看到一丝希望了。哎，好好的又怎么了？为了翡翠娃娃，咱们镖局什么时候才会有安宁？我好担心，一不小心毁了镖局。少局主，翁太北来了，指明要见你。咱们这2天没惹事吧？啊，翁太北特别客气，以礼求见，不像来找事儿的。才担心事情就发生了，越是以礼求见，越有文章。真是黄鼠狼给鸡拜年。翁大人，失礼了。翁太北今日冒昧，还望少局主多包涵。此番冒昧前来，是为了小女冒犯了彩玉姑娘，特地登门道歉的。您客气了，事情已经过去，彩玉也没有放在心上。坐吧。小女惜珠，自幼丧母，由翁某独立抚养长大。我这个当父亲的疏于教导，才养成了惜珠今天的个性啊。这是大人的家务事，郭许不便多言。不过，从小我爹就教导我，做人不要伤天害理。我想翁大人也是这样教导女儿的吧？既然彩玉平安无事，这件事不必再提了。听少局主这一席话，更令翁某无地自容啊！没想到少局主年纪轻轻，竟有如此胸襟。看来长风镖局，在少局主的手中，必定可以发扬光大。郭旭年轻气盛，翁大人过奖了。对了，少局主，你这趟出镖，为何却中途折返呢？是不是这当中有什么困难？需要帮助的话，翁某愿意护送少局主出城。翁大人的好意，在下心领了。只是我初入江湖，没有护镖经验，有谁敢把贵重东西交给我呢？所以保的都是一些不值钱的东西。如果有人想打长风镖局的主意，我想真是犯傻了。看来翁某是多虑了，那就不打扰了，翁某告辞。翁大人，慢走，在下不送了。都听到了吧？这翁太北果然老奸巨猾，表面上是为了温惜珠的事情来道歉，但其实是杀鸡儆猴，警告咱们别轻举妄动。没错，他话中有话，暗示咱们一切都在他的掌控之内。看来以后凡事要加倍小心。来，小二，给你钱。哎，好嘞，谢谢啊。哎，慢走啊，下次来啊，慢走啊。之前你绑架我，我非常怨你。可是真没有想到，你竟然是第一个听我诉说心声的人，还要请我喝酒，你真是把我当朋友啊！当年我爷爷过世，我满肚子的话没人听我讲，所以我特别明白，能跟人说出心里话呀，就跟喝一坛好酒一样，舒坦。太舒坦了！来，胭脂，我问你，人活着为什么？这人嘛，有的图荣华富贵、升官发财，有的呢，
其实就想安安稳稳的、平平安安的过日子。没错。那你图的是什么？我从小就没爹娘，爷爷也过世了。我呀，我就想有个家，回到家会有人喊我，哎，小放牛的。放什么牛？反正我现在都想明白了，心里想的未必能如愿。你说的太对了，我告诉你，人生不如意，10之8九。你别看我表面风光，其实我一无所有。我真是可悲不幸的人。你明白吗？我的可悲不幸，我的不幸与悲哀，你们明白吗？我的不幸与悲哀，你们明白吗？是啊。我老婆明白吗？岳父明白吗？叶芝，客官，人生在世，除了有财有势，是不是应该还有这么一点值得让人活下去的东西啊？你说是不是啊？明白。大哥，你说话呢？你说的我都明白。小菜是喝了多少啊？终于有人明白我了，喝吧。别喝了。以前喝酒，愈杯愈壶，今日喝酒是大碗大口，人生不也如此吗？喝。还有啊，燕芝，我今天总算是认识你，才知道你跟我家那个婆娘不是一路人。喂，你拿我跟她比，简直是狗眼看人低嘛！这就对了，你生气呢，逗人开心；他生气，开膛掏心呐。你任性，他刁蛮；你倔强，他泼辣。你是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他人不服我，我就折人。你把我当人看，像今天这样面对面喝酒，喝酒畅谈。他把我当狗看，我只要说出那么一个字，劝教并施。你说你们怎么会有共同点呢？好了好了，小财神，我这桃花酿到你肚子里呀，怎么都成酸的了？你不许喝了啊！再喝你真的醉了。哎，小财神，小财神。小雨在那儿。啊，知道了。啊。少爷，少爷。胭脂姑娘，小的是带我们家少爷回去的。他喝醉了，快扶他回去吧。谢胭脂姑娘，快点把少爷扶回去。来，少爷，来，行行，来，走，回家了，回家了，回家了。我要喝酒，喝酒。走。胭脂姑娘，打扰了。你给我把长风镖局外的庄子都撤了。
大人恕罪，卑职立刻严格监督那帮饭桶，绝不会再有玩忽职守之事发生。不必了，你的脑筋比那帮笨蛋也强不了多少。长风镖局眼下门户大开，任人进出，他们何以如此？你认为楚楚姑娘和翡翠娃娃还会在镖局里吗？大人高明，应该不在了。那丁念山说半路有人劫镖，风平赶去救援，莫非这风平已和长风镖局联手？卑职怀疑那翡翠娃娃也在风平手上，那风平又是顺天府捕头，谁敢查他呀？翡翠娃娃下落不明，人人都有嫌疑。再说，风平和郭旭私交深厚，长风镖局有什么动静，他一定知情。从现在开始，你给我盯牢这个风平。是。不过卑职有一事不明，既然咱们的目标不是楚楚，而是翡翠娃娃，大人尽可以锦衣卫之名逼他们交出，他们也不敢公然违逆。卑职不明白，大人为何不这么做？哪有你想的这么简单呢？翡翠娃娃想要弄到手，没那么容易。如今，翡翠娃娃在长风镖局的手里，江湖上的人哪有不垂涎欲滴的？我要等猫鼠全都出尽，我倒要看看谁能够最后如愿以偿。原来大人是想先坐山观虎斗，最后再将这帮江湖蠢贼一网打尽。大人真是神机妙算呐！总护法，帮主不想见你，你走吧。总护法，帮主让你别轻举妄动，你却擅作主张，贸然夺取。若是得到了翡翠娃娃，倒也立了功。可不但没有得到，你还丢尽了天幽帮的脸，并且打草惊蛇。若是再让锦衣卫盯上了，以后咱们行事更加麻烦。启禀帮主，属下知罪了，请帮主再给属下一次戴罪立功的机会。左冲，本帮取名天幽，乃光明和黑暗两极，暗与明如水火不相容，如日月永不相见。你跟了本座这么久，既然连什么时候该明，什么时候该暗，这个分寸都拿捏不准，你让本座如何再相信你？帮主教诲的是，属下知罪了，请帮主再给属下一次机会。若有失误，属下便是拼了一死，也绝不会做出令本帮蒙羞之事。你翅膀硬了，我的话都敢不听了？那你告诉我，该如何教诲？帮主息怒，属下对帮主忠心耿耿，绝无二心。这一次去夺翡翠娃娃，也是求公心切，为了博帮主一笑。求帮主看在属下一片赤诚之心，再给属下一次戴罪立功的机会。你起来吧。多谢帮主。左冲，我们天幽帮的势力遍及大江南北，帮众难以计数。你这个总护法，只在我一人之下。若是有一天我不在了，帮主的位置迟早是你的。启禀帮主，属下从未有想当帮主的非分之想。你没有这个想法，我倒觉得你应该好好想想。我司马萧既没有练成千年老妖，人在江湖，不死是偶然，死是必然。因此，总有一天你会得到帮主的位置。
所以，你更该有深谋远虑，为天幽帮的千秋大业着想。是，属下谨遵帮主教诲。你跪了2天了，饿了吧？回去吃点东西。多谢帮主，属下告退。您为何要说那么不吉利的话？您永远是天幽帮的帮主，我只认您一个。我在这个世上还没有玩够，不会这么急着离开。你来。像是胭脂酒坊中的桃花林。郭旭虽然画得不错，但还不到那个境界。见树不见林，才叫火候。铁爷，铁爷，哎，铁爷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什么事？哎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出了趟镖回来，老是神不守舍，像变了一个人似的。啊，我没什么事，大概是累了吧？累了，累了就歇会儿。哎，开饭了啊！别管我，你们先吃好了，我把这点活干完了再说。我们把你的那份吃掉了，你可别怪我们呐。没事，是我。坐。谢谢。你在干什么？你的衣服破了。对了，刚刚我听到有人叫你吃饭，你怎么不去呢？你一个人在屋里，我怎么能放心得下呢？我好好的待在屋里，又不出去，有什么不放心的？其实，你可以像正常一样作息，这样才不会让人怀疑你房里多了个人。你越是当我不存在，就越没有人怀疑你啊。一个活生生的人在这里，我怎么可能当他完全不存在呢？是我给你添麻烦了。你别再这么说了，既然来了，就安心的住下来。不过，过去把你藏在我这里，你就不怕危险吗？你是说你不安全，还是这煤铺不安全啊？对我，你当然可以放心。我说的是这间煤铺，来来往往的人很多，随时会有危险。我不怕，因为我相信你。我相信，即使我死了，你也会把翡翠娃娃顺利送回云家庄。谁呀？铁一哥，该干活了，悦来客栈来催煤了。知道了，我马上送去。别耽误了啊！我晚上回来会带东西给你吃，你记得要把门拴上。除了我之外，任何人敲门都不要把门打开。千万记住，任何人敲门都别开。那你也要小心一点。哎，铁一哥，
回事啊？老实关着门呢，里面有宝贝，怕人偷啊？没有，家徒四壁能藏什么呀？好像听到里面有人，是不是有人在说话呀？哎，就我一个人，鬼都懒得理我呢。走，我们赶房去啊！哎，走了，没什么好看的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够了，就这么多了啊！谢谢。慢走啊！是你啊！刚才要是不小心伤到你的话，那就不好了。是你心里有事，不是什么风吹草动。你放松点，别那么紧张。正好，在这儿遇上了，我请你吃顿饭吧。是吴太美的人。走。哎，两位里边请。好好好。哎，这边。好的。酒菜来了，两位慢用，两位慢用。既然你说庄子有监视，那为什么不找一个清静一点的饭馆？人多眼杂的地方才好，最危险的地方也就最安全。虽然我只是个小捕头，但在这种场合，他们也不敢对我怎么样。对了，最近几天过得挺有意思的吧？不错，把人放在你那儿，是我的主意。我说郭旭怎么这么大胆呢？原来背后有高人指点。菜来了。菜上齐了，二位请慢用。啊，这些菜再给我来一份，我要打包带走。啊，你平时食量大，再多叫2道菜，吃不完的打包回家。小二，哎，弄2样拿手菜过来。哎，好，马上就来。你平时吃穿用度都很节省，突然打包大鱼大肉，很容易让人怀疑。楚，迪儿也是这么说的，要我当他不存在。孤男寡女挤在一间屋子里，哪能真当他是空气？挺别扭的。风不吹，则树不动。只要保持平常心，就不会在意了。不过，第二姑娘要你把她当空气，看来她倒是看得比你更透彻。这谈何容易？你说风不吹，树不动，那让你跟一个姑娘住在一间屋里试试？吃辣，多吃点。这些是七星堡的人，南夷的七星堡。这么大老远，居然也来到了京城。如今镖局门户大开，闻风而来的各路人马只多不少，还有几亿路的人监视你。郭旭替你保管的东西，你一定要看好才是。没人要我保管东西，我风平也不会替人保管东西。他没有交给你，这么重要的东西不在镖局，会藏在哪里呢？郭旭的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？怎么回事？都灌了2碗醒酒汤，他还不醒，你是真醉还是假醉啊？喂，你醒醒啊！醒醒啊，邓仁！我没醉，邓仁再给我拿酒来，咱俩喝。喝！你还喝不够啊你？喝不够。奇怪了，他走的时候我让账房查过，他身上一个子都没有，他去哪儿喝了？哪个狐狸精把你灌醉的呀？哪个狐狸精啊？夫人，小的是在胭脂酒坊找到少爷的。哼，没有楚楚你就去找胭脂，你明明知道我跟那个女人有仇，你还去找她，你存心跟我过意不去吗？你不能想想我吗？我
我好好跟你说话，你老实回答我。你去找胭脂，你们俩谈了些什么呀？嗯？那大概谈什么，我忘记了。不过有句话我倒是记得清清楚楚：人生在世，除了有财有势，是不是应该有些什么值得活下去的东西啊？啊，值得安慰的东西啊？什么意思呀？安慰什么东西嘛？不懂啊？不懂你就好好琢磨。这句话说得好，爹。大人。爹，你看，邓忍他居然离家出走。我不是来听你说这个的，我有事要跟邓忍谈，你们都出去。是。你还不走？我。邓忍啊，爹。如今有人上奏皇上，告了你一状啊！我早就跟你说过，将御赐的翡翠娃娃送给风尘女子，这纸哪能包得住火呀？哎，现在人家到你老家去，将你9族亲戚400号人的名单都呈报上来了，你自己看吧。爹只好卖了这张老脸，压下了这份奏折。万一要是再被人家上奏的话，那情况可就不妙了。所谓天威难测，若被皇上和皇太后知道了这件事情的真相，那么你是如此大逆不道的话，那么株连9族是难免的了。爹，我该怎么做啊？你是我女婿，我一定会帮你的。可惜，我只是一个小小的锦衣卫指挥使，没能耐只手遮天。真要解决此事，还要靠你自己呀。株连9族，爹，有没有什么办法？所谓解铃还须系铃人，你送翡翠娃娃给人家，当然得靠你去把翡翠娃娃给追回来。现在邓氏一门的生死就全掌握在你手里了。爹，你到底跟邓忍说了些什么呀？不关你的事，别多问。爹，我是邓忍的老婆，他的事情大大小小我都要知道，别那么神秘，告诉我嘛。哎呀，叫你别多问，你瞧瞧你多任性啊！爹今天要好好说说你。你和邓忍闹到他离家出走的地步，你不要怪人家什么都不好，好吗？你要想想他为什么不愿意和你在一起。还有啊！哎呀呀，我不听，我不要听了。要怪的是你，你没有把楚楚抓到。还有那个邓忍，他明明知道我生气，还跑去跟胭脂那个女人喝酒。他们2个在一起，一定没少说我的坏话。错，坏，错的都是人家，啊，坏的也是人家，你没有错吗？啊？你爱吃醋，又疑神疑鬼，女人家该有的贤良淑德，你一点都没有。哎，邓忍受不了你，连你爹都看不下去了。我哪有错嘛？
小时候，你让人家伺候我，没把我伺候好，你就把人拖出去打一顿。你让他们对我百依百顺，必须哄得我开心。我翁大小姐从小不论说什么做什么都是对的，我哪有错？那时我惩罚那些下人，是因为你娘死得早，而我呢，又常常公务在身，没办法亲自照顾你，生怕你受到委屈，被别人欺负了。欺负？谁敢欺负我呀？我有您这么一个有权有势的爹，我怎么会受委屈呢？小时候，您不在家，我只有丫鬟和奶娘陪着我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我玩球摔了跤，你居然把奶娘给辞了。我被开水烫伤，你居然把那个丫鬟毒打了一顿，弄得没人敢亲近我，没有人敢跟我玩，每个人都当我是洪水猛兽。他们惹不起我，他们都躲我躲得远远的。你真的以为他们怕我吗？他们怕的是你，是你这个可以操生死大权的爹。怪我，都怪我，从小太溺爱你了，哎，养成你现在的骄纵任性。可是喜珠，你已经长大了，你不能把所有的过错都推给别人。你要学着成熟起来，想自己也想想别人，去了解邓忍。要也是邓忍先来了解我、巴结我、讨好我，干嘛让我先去了解他？你没有抓到楚楚，我都快气疯了。你还教训我，有你这样亲生的爹吗？爹，我问你，你到底爱不爱我？我就你这么一个女儿，怎么会不爱呢？你爱我，你爱我为什么还不帮我？你想想，如果有一天邓忍真的跟楚楚那个女人私奔了，那我怎么办？我不成了弃妇了？哎呀，亏你还是我翁太北的女儿，这点事儿还看不明白啊！哎，邓忍是色大胆小，一时意乱情迷罢了。你再这么闹下去，对你没有什么好处。你别再钻牛角尖了。你不帮我，反而还去帮邓忍说话。你口口声声的说爱我，要是你真的爱我，你就应该帮我除掉楚楚那个眼中钉。可是你没有，你心里想的永远都是你的翡翠娃娃。天底下哪有像你这样自私的爹？住口！皇上都要给我几分面子，你竟然敢这样顶撞你的爹！是，别人都怕你，可是我偏偏就不怕你。我讨厌你，我恨你，我恨你！不许忤逆我！我恨你，我恨你！不许说！再说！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！你怎么了？这是你女儿，你这样会掐死她的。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喜珠，快去，去！大小姐，没事吧？我爹太可怕了，他居然要掐死我！哎，不会的，他怎么会掐死你呢？肯定是最近被翡翠娃娃的事给烦的，一时失控而已。走吧，去休息一下。都怪楚楚那个狐狸精，等我抓到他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就是他，害得我们一家人都不得安宁。走吧。株连九族，我邓氏一门断子绝孙，从此断绝香火。
我等人死后，如何去见我列祖列宗啊？我觉得不太对劲。当初温太北为了搜查楚楚，把整个京城都快翻过来了，搞得老百姓怨声载道。如果真有人要去告御状，那早就告了，不会等到现在啊。彩玉说的对，我也怀疑这里头有文章。只因为把御赐的宝物送给了青楼女子，就要株连九族，不可能这样小题大做。我岳父说的，他亲口告诉我，这还能有假？当初送给楚楚翡翠娃娃的时候，我怎么想到会变成今天这样？天哪！顾雪，你帮我要回翡翠娃娃，拜托了。这12尊翡翠娃娃并不在我这里，而且这宝物你已经送给了楚楚，就已经是他的了，还不还只能他做主。现在就带我去见他吧。那现在就走啊！我知道你很着急，不过我必须先问问楚楚的意愿，她愿不愿意见你。小财神，你先冷静，先看郭旭怎么安排吧。你也和我一样怀疑这告御状的真假，为什么你要答应小财神的请求？是真是假，我们一时无法求证。但对小财神来说，他身陷危机，想讨回翡翠娃娃，这也是人之常情。看他急成那样，我怎么忍心拒绝他呢？说的也是。现在我哥和楚楚住在同一个屋檐下，如果贸然去找楚楚，一定会引人怀疑。这样吧，我先找我哥商量一下好了。好，就这么办。回来了，煤都摆完了。嘿，刚刚在街上看到卖货的，想到你家二宝和大妞，给。老是给孩子买东西，又让你破费了。没事的，只要孩子们喜欢就好。真是远亲不如近邻啊！怪不得孩子们都叫你铁一叔，特别亲热。哎，对了，你那个小同乡人很机灵，做事也很麻利，挺不错的。什么小同乡？对啊，就是那个……哎，来了！哎，你看，就他，这他。老头子，今天累坏了吧？哎呦，一定走了不少人家了吧？啊？东西卖得顺，心就顺。楚楚终于回来了。哎呀，累坏了。五爷，我给你擦擦汗。天一，你这个小同乡，你别看他瘦骨嶙峋的，那干起活来还真是带劲儿。是啊，这小伙子在路上遇见我呀，抢着帮我提菜篮儿，真是贴心呐。对，大娘，我来帮你提。给我过来。真热心。你怎么弄成这副模样？还说是我的小同乡？你别生气，听我说，我老是一个人待在房间里，也不是办法。大伙儿家家都挨着住，迟早会被发现的。所以我才想出了这个办法，这叫做化暗为明。可是你这样抛头露面，不觉得太危险了吗？我这身脏兮兮的，有谁会认得出我呀？再说，你刚刚第一眼不也没认出我来吗？你以为你这么做很高明是不是？左邻右舍都是老实人，但翁太北的人就不一样了。我时时刻刻担心你的安危，可你却这么做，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。你要是觉得这样不好，那我以后就不出去了。这样好了吗？
说话，是还在生我的气吗？刚才我到镖局去送煤的时候，我听郭旭说，小财神想讨回翡翠娃娃，要求跟你见面。你愿意去见他吗？好吧，你不必回答了。我去镖局让郭旭回来吧。等等，我答应和小财神见面。你答应去见他？小财神是翁太尉的女婿。要是他们串通好，你简直是去送死啊！邓忍是个好人，我相信他不会害我的。他既然把东西送给我，又突然想要回去，肯定有原因。我想，还是见个面，当面说清楚比较好。我和郭旭、彩玉，还有所有长风镖局的人都在保护你的安全。即便是你想去的话，我也不会答应的。小财神提出这个请求，如果我不去了解原因，就这样拒绝了他，我于心难安。既然你这么替小财神着想，那为什么不替自己想想？为什么不替我想想呢？万一你出了什么事，你让我怎么能够安心？铁一啊，我媳妇儿炒了几样菜，邀请你和小同乡一起吃。小同乡，你。哎，小同乡，原来你是个姑娘家呀！好小子，我说呢，这阵子你进进出出老是锁着门，原来屋子里面藏了一个姑娘啊！不是，这好小子，你个大男人，怎么样，脸红结巴了吧？你这个大光棍儿，有姑娘家陪着是件好事，你干嘛瞒着我？你听我说，你其实这回事啊！哎，这么标致的姑娘，藏在屋里不让别人知道，还假扮成小子，说是你的小同乡，你啊！唱的是哪出戏啊？你们两个今天是被我活捉了啊？是自己老实交代呢，还是让我到外面敲锣打鼓啊？哎，你说，